啥？开会呗。妈妈，妈妈，我看你这么辛苦，我就只有我未来的人生了。啥人生啊？咋的？后悔来人世间了呀？妈妈，你说人生还能再来一次？你还会要我这片英雄元宝吗？绝对不会要的，这是我发自肺腑的。有你之后啊，一天天的把我都气成倒羊角似的，我得少活多少年呀？那你呢？我可得走头才几年，不然我这青春期就像你这更年期，不就火星撞地球吗？咋的了？一个也逃不了。那如果人生再来一次，你还会愿意当妈老闺吗？妈妈，你都不要孩子，我咋当你老闺儿啊？别搁那哎呦我的妈！你在这儿白我。